天狗热上主要临床症状是持续发烧、合并头痛、眼窝痛、肌肉痛、关节痛、骨头痛，以及出红疹等症状。每到夏季的时候，因为台风天、潮湿多雨的温暖的环境，台南南部地区呢确实是流行的地区这样子。那登革热本身是透过病媒蚊、病媒蚊蚊虫叮咬到而传播的一个传染性的疾病这样子。我们被蚊虫带有登革热病毒的蚊虫叮咬到之后，会罹患这样的疾病。那常见会有发烧、全身肌肉酸痛不明原因的不舒服、倦怠以及起红疹的一个情况，如这边所示这样子。特别是在发烧第3、4天的时候，每天都可能高烧到39到40度。那发烧到一半的时候，可能会出现严重的红疹。天狗热患者经过医疗诊断救治之下，一般拢会当安然康复。不过，冉医师嘛提醒，对着年龄较大、有慢性疾病患者，就要特别注意。那特别要小心的部分是说，少数的病人，特别是年纪大的病人，有可能会引发重症，导致全身性的出血。所以大部分的病人呢，都可以安然度过这次疾病，在接受及时的医疗、医生诊断跟及时的救治下是可以的。但是少数，特别是年纪大、有慢性疾病共病的患者，要特别注意，有出现这样不明原因的发烧、肌肉酸痛、不明原因的红疹，以及倦怠等等的情况，要尽早的就医。冉浩恩强调，预防天狗热方式是减少白毛蚊的滋生，清除积水容器，并定期巡查居家环境，维持整洁，是防止白毛蚊滋生的办法。遵循巡、倒、清、刷4口刮，出门爱穿长衣长裤，喷蚊仔水，降低被白毛蚊叮到可能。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。